当然，有国小伫咧推实实用教育，不过这市区空间有限，综合国小就结合着民间的资源，伫咧校内用这个货柜厝当做这实用教育教室，要来教囡仔安怎家己煮食，也要结合母语课程，介绍在地饮食文化。 学生囡仔食做总铺西款料煮食拢无问题，今仔日因特别煮一出菜互大家食。这个环境若无讲，掠准是伫教室，其实这是货柜厝内面，因为校内空间有限，综合国小结合公司资源，甲货柜厝打造做实用教室，甲健康饮食的观念向下定根，培养囡仔食育素养，教因安怎料理参小食的观念。款鸡翅、鱼啊，还有高丽菜。 咱教囡仔来做烹调，促进伊伫厝里嘛会当亲子做伙来煮食咱家庭的和乐以外，囡仔以后若出国来讲呢，相当重要，因为恁国外食的习惯，所以若家咱家己煮的时喏，下口味，佫会当结交足济国内外即个好朋友。这间合作满心欢喜的教室，唔干那煮食的功能，学校嘛成立课程推动小组，按算要伫5、6年来安排问题导向的学习课程。另外伫校内的台语课嘛拍破英国的教学方式，是一教囡仔来这入捌国际的相关俗语。 教室上台语课，我感觉做无聊的，但是伫遮上台个一边煮菜一边学台语，我感觉真正足趣味的。伊每一个礼拜拢有一节课，会使互伊来遮简单，伊希望讲伊伫毕业进前会使煮一个便当盒啊，等于互因老爸阿母。 物件好食，嘛要注重咱家己的健康。台南市教育局首创中岛前5分钟的影片，由营养师开发计供152部影片，用趣味的方式来宣导正确的饮食观念。校方讲未来嘛结合这，甲实用教室发挥到上大功能。记者宋大南采访报道。